I'm about to blow. I'm Tupac with the nouns and Biggie with the flow. Big boy with the style and Andre with the fro. Hi, 大家好，我是妹，欢迎来到我的 YouTube channel。今天很荣幸的邀请到我们阳光又热情的 Kate 老师。大家好，我是 Kate。那今天呢 ，Kate 老师和我要给各位带来的是非常适合初学者来挑战的有氧拳击。那最后的核心会由妹这边来带大家炸一下我们的腹部肌群。12月12号下午5点，云力推出全新的有氧专区。如果你是不喜欢外出跑步或觉得有氧很无趣的朋友，一定不能错过这次云力推出的有氧课程，非常适合忙碌或者是没有运动经验的朋友。那我也会将免费的链接放在下方的资讯栏。那今天呢，在影片的一开始啊，想要请 Kate 老师为我们讲解一下基本的拳击动作。好的，没问题，交给我。所以今天呢，我们会有一些非常基本的而且很基础的拳击动作。首先我们一定要先认清楚大家的武器在哪里。所以我们常说用指节攻击对手，指节指的是你的食指跟中指下面这两颗硬硬突突的骨头。那第一个直拳 Jab 的目标是在对手的鼻子上，所以当你出拳出去的时候，你看看大拇指哦，会有一点点旋转往下，所以你会用你的指节攻击到对手的鼻子上面。在推出去的时候，你会有个肩膀跟身体的延伸，这就是 Jab。 接下来 Uppercut 上勾拳，所以你的手臂会呈现一个45度，从身体的外侧斜斜的往上垂直去攻击对手的下巴，所以勾着你的手臂 Uppercut 这个动作会很有效的启动到你的大腿，还有你的侧部，身体会有一个往斜上，然后拳头垂直往上攻击。接下来 Hook 同理可证，它就像个钩子一样，手肘90度，我们要瞄准的是对手的脸颊。所以在做 Hook 的时候特别注意这件事情，就是你的脚，因为身体要做旋转，所以当你在做 Hook 的时候会有一个脚跟离开地板的动作，去保护到你的膝盖，并且完整的带动到身体旋转的这个力量进去。因为 hook 等于算是一个最后可以直接撩倒对手的一个动作，所以要把身体的重量一起压进来 hook。 那三个基本的拳击攻击完之后，来到一点点腿的攻击，下半身的动作，第一个我们要用膝盖去顶对手，所以手想象去抓着对手的头，膝盖往上落地，抓对手的头，膝盖往上落地，身体会有一点点的向后倾斜，所以别忘了这个时候要收紧肚子，去保护好你的下背哦。所以抓啊，相同的动作，最后把脚延伸出去就变成前踢，所以一样是有手抓的动作，然后踢出去，用脚底想象你要把脚印踩在对手的身上，踩，收回来。再试试看，后脚先做一个预备动作，后面的脚预备 kick 收回来，预备 kick 收回来。好，这就是很简单的基本的出拳跟踢脚的预备。好，老师我学会了，真的哈，赞！你们应该也学会了吧？废话不多说，开始跟着我动起来喽！好，今天的拳击训练我们总共会有3组动作，每组动作从简单，然后不断的堆叠上来，一个动作我们会完成40秒，然后休息20秒。OK， 好，刚刚的简单的基本动作示范完之后，应该可以感觉到有一点暖身了，那我们就直接来喽。第一个动作我们要挑战的是 front kick， 所以从你的右脚开始，脚掌稳稳的落地，你有40秒的时间，速度你可以自己来调配，记得每一次把你的脚踩稳回到髋关节的下方，吐气推 push， 大腿后侧的力量会帮你把脚收回来。那用你的手去带动同一侧的脚，同一侧的手 kick 肚子收紧，上半身微微的向后倒，所以你可以感觉到你的肚子的力量撑住你的上半身哦。腿的动作可以让你身体很快热起来，对不对？Alright， 好，放松一下。第一个动作完成了，腿完成了。那接下来我们要先加上一个上半身的动作，所以叫做 Jab。待会会是 Front Kick， Front Kick， Jab， Jab。OK， 好了，准备好了，40秒的时间，前踢开始喽。右脚 ，Let's go， 右，左
check check， 右左 check check， 一二 one two， 每一次要起脚之前，等于又是重新的一次核心的挑战，所以你要把你的脚落地才稳 ，kick。别忘了，你可以选择你自己最适合的速度，在这四十秒里面，配合着你的呼吸，慢慢的感觉到呼吸加快，心跳加快。哦，快到了，还有三秒。Yes，OK，、okay, 好，第二个动作也完成了。接下来第三个是我很喜欢的动作，在拳击里面 ，slip 闪躲，所以去感觉到你的侧腹的用力，所以前踢。出拳，闪躲，准备好喽，三秒 ，Ready， Let's go， Front kick， Jab， 侧腹闪躲 ，Right， Left， Kick， Kick， Jab， 有没有感觉好像要用你的身体把气球击破 ，One， Two， 一二，好像真的在做 crunch 一样，对不对？侧腹，kick kick， one two， 有没有人已经开始滴汗了？ one two， 闪躲， yes， 哇，很快我们要来到第四个动作了哈，所以接下来第四个动作要比较辛苦一点，是你的腿，我们要加入 lunge， 两个 lunge， 如果跳跃的方式对你来说太辛苦的话，你可以用往前踩。往后踩，这是比较简单的方法。OK， 好了，呼，哦，心跳越来越快了。Front kick， jab， 闪躲 ，lunge， 右脚，左脚，哇哦 ，kick， kick， jab， jab， 闪躲，闪躲 ，lunge， 哇。好 ，one， two， 切切，闪躲，闪躲 ，lunge， lunge， 呜 ，kick， kick， 切切，闪躲，闪躲 ，lunge， lunge， 呜，好棒的感觉。OK， 好了。Come back around then slide down. You give me that look so steady. When my heart don't feel so heavy. Gotta take one sip, it's not right. 好啦，最后我们要把五个动作的第一组完成，所以我们会从最后加入 hook 的动作，左手先再右手。OK， 来 front kick， jab， 闪躲 ，lunge， 左手右手 hook。Hook， front kick， jab， 闪躲 ，lunge， 然后左右，没关系，你慢慢做。只要你能够不停下来，这就是一个非常棒的有氧训练。你就算速度跟我不一样，方向跟我不一样，都没有关系。Come on， 这一分钟的时间，绝对会考验到你更强的心肺。扣下去，扣下去 ，kick kick， one two， sweep， lunge， 呜 ，come on， 再一次，我们可以的 ，one two， hook hook 啊。我们完成第一组，你现在如果需要喝个水、擦个汗，绝对可以。第二组的训练，我们要开始做一点点移动的挑战了哈。所以我们要先往左边，再回来，我们称之为 shuffle， 微蹲，肚子微收，马上左边移动 shuffle， let's go， 四，一二三四，一二三四。1 2 3 4，把你的膝盖持续向外推开，所以你可以有效的去运用到你的大腿，还有臀部。哇，一二三四 ，1 2 3 4，或者是你可以跳，跳也行。如果你觉得 shuffle 对你来说太难的话 ，OK， 所以用跳跃的或是 shuffle 都可以哦。Come on， 放松你的上半身。哇。有点像小偷一样，
Yes, OK, 好 ，shuffle 待会一趟就好。一趟回来的时候，我们加上右脚、左脚两个抬膝，一趟 shuffle 回来，抬膝右左 ，OK， 呼，腿的感觉开始变多了哈。来喽，微蹲，准备好喽 ，shuffle， 一二三四。一二三四，抬膝，右，左，别忘了要抓到对手哦，哈。Come on， 逆，逆，用膝盖去撞他的肚子。抓，逆，逆，一二三四，一二三四，逆，逆 ，One two three four，two three four， 逆。哦，怎么这一趟感觉时间特别久？啊，啊逆。你 ，Come on， 一、二，再走一次。哦，时间到了。好了，抬膝完回来，我们要加上空手道的出拳，跟一般拳击出拳不一样，从肋骨出发 ，punch， 大拇指往内转 ，punch， 蹲着是重点。哦，发现这一组对腿的挑战很大哦，来喽 ，shuffle。抬膝，右左，出拳 ，go right left shuffle， 抬膝，出拳 ，here here， 这个是我最喜欢喊声了，吐气，微蹲 ，here here yes， 把气势拿出来，各位 ，knee knee here here， 呜，抓。出拳，跳，跳，哦 ，Come on，one， 出拳，最后一 ，Yes， 哦，好啦，接下来挑战要持续加强了哈，两个 punch 完，蹲下去，哇，哦、你定心一下 ，Kate 老师，第二组怎么都是腿哈，真的，好了，来喽，预备 ，Shuffle。抬膝，出拳两个，一、二，然后蹲，哇，一、二、三、四，抬膝 ，punch punch， 蹲，哇 ，come on。其实啊，运动就是可以这么好玩。你有发现我们虽然很累，但是脸上是带着笑容的 ，OK， 你 ，punch， 呀。呀，哎，是我，还有 ，Come on， 你啊 ，Punch，Squat， 哎 ，Yeah，OK，、okay, 好了，接下来最后一个动作加入来，一分钟喽，一分钟喽，最后我们要加入拳击动作，所以待会当你躲完之后上来 ，OK，Uppercut 两个，一个右一个左，好，来喽，一分钟，撑到最后哦 ，Let's go。三四一二三四，逆 punch， 蹲 ，uppercut， right left go， 逆 punch， 蹲，预备 ，uppercut， 哎 ，come on， 逆逆 punch punch squat， uppercut uppercut， come on， let's go。抓，出拳，往下蹲 ，uppercut， right， left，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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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有时间，还有时间 ，come on， 坚持到最后哦 ，one， two， squat， uppercut， 最后了，最后了，逆，逆 ，punch， punch， squat， uppercut， 呜，最后一次，真的最后一次，我们把这组动作做完，出拳。蹲 ，uppercut， 啊，呀！各位，你们太棒了！但最后一组，我绝对没有轻易的放过大家，会有很多腿的动作哦。第一个，我们要先把脚打开，准备好了吗 ？OK， 三十秒的开合跳 ，Let's go！ 脚跟往下，肚子收。那这个动作的跳跃的方式，也许不是适合每一个人。所以如果你需要做简单版，保持双脚打开，然后做原地的 squat， 但稍微速度把它加快一点点，然后让屁股到膝盖的高度， OK， come on， come on，
Come on。落地的时候感觉到身体的重量完全的落在你的腿上。一、二、一、二、一、二。哦，有跳跃的感觉，整个又不一样了。Come on。OK， 再一次，非常好。OK， 接下来我们要加上 decoy， 它是一个闪躲、欺骗对手的动作，所以你会有一个两个开合跳之后。然后身体转，身体转 ，OK， 怎么转都好，就想象你要骗你的对手就对了哈。好了，预备，肩膀放松，肚子收，两个开合跳 ，Go， 然后右脚往前转，转，然后用你的侧腹的力量转，转，保持胸口朝前转，转 ，In out in out， 转，转 ，Woo，One。Two， 一样替代方式，两个蹲，前踩后踩 ，in out in out， 右脚左脚 ，woo， come on， 哦，有跳跃真的不一样，对吧 ？Go， shot shot， 最后五秒了，再停 ，yes， 哦。好啦，这么多的跳，我们当然要加上一点跑步缓和，不要忘了这个跳会一直存在在第三组动作里面，所以为什么第三组这么有挑战？好，所以两个开合跳 ，decoy， 然后跑步 ，OK， 预备，好、哦，辛苦哎、欸，加油加油，真的，开合跳 ，decoy， 跑步，八七六五四三，开合跳 ，decoy。跑步，八七六五。哦，我以前其实没有那么爱跑步，但是突然现在可以跑步，好开心啊！哈哈 ，Go， 哈，右脚，左脚，跑 ，Woo， Go， out in， out in， 右，左，跑 ，Yes， out in， out in， check， check， 跑 ，Good job， Yes。好了，但你以为摆脱了吗？还没。接下来我们来点可爱又有点刺激的动作。最近大家常看足球，对不对？但是美式足球有一个常出现的动作，轻抱对手的腿，我们要把对手给压制。在格斗里面也会常看到，我们叫它 shoot， 所以抓对手的腿，右脚一次，左脚一次。OK， 来咯，开合跳 ，go in decoy right， 跑步八拍，四三二一 shoot。换脚 ，shoot， yes， decoy， 开合跳 ，decoy， 五八七六五四三二一 ，shoot， shoot， 开合跳，五 decoy， 哎哎跑，五六七八 ，shoot， shoot， go， out in， right， left， 跑 ，shoot， shoot。最后开个跳，decoy，OK，、okay， 到，好，各位，今天的最后一个任务 ，shoot 完、起来，这样就好，加上最后的挑战喽，一分钟，一分钟，一分钟，开个跳 ，decoy， 跑 ，shoot， burpee， go，decoy， 跑步。五六七八 ，shoot， shoot， 双脚打开 ，burpee， 下，上，开合跳，哦 ，decoy， 跑，五六七八，蹲下去。你刚刚抓别人的腿，你也要想象有可能会来，有人会来抓你的腿，对不对？跑，所以你先抓他。换不给他抓，所以把脚往后。Yes， 最后一次，最后一次，跑 ，shoot， burpee， 然后我们就完成了。Yes， 没了 ，Yeah， 呜。那接下来的部分呢，妹会带领大家做一系列的平板动作，所以其实如果你没有瑜伽垫的话，你也可以用徒手的方式来完成哦。那总共会有六个动作，每个动作40秒，中间休息20秒，然后我会在每个动作前先开始介绍一下这个动作。那待会呢，我们第一个动作会做蜘蛛式，然后我们会做点地的蜘蛛式。蜘蛛式的话，我们是用同边的脚，
去靠近同边的手肘，点一下，然后换边，来点地，点地，然后我们身体整个核心躯干要保持稳定，让我们的屁股不要翘得太高，核心持续的 hold 住。我们一下一下慢慢做没有关系，慢慢的唤醒一下我们的核心肌群。I'm not listening to you. Oh, oh, oh. Don't tell me what to say. Hey, hey, it don't matter anyway. 坚持下去最后的十秒。那这时候你的手可能会开始有一点酸，都是非常正常的。I'm not listening to you. Don't tell me what to say. 好，那待会下一个动作呢，我们会做登山式，所以我们的一脚往前，然后往侧边转一下。做一个转体的动作。站起来，容易，坐起来，不容易，加油 ！Yes。轴撑的平板开始，然后往侧去做侧平板支撑，然后我们一边填五秒之后，然后我们会换边 ，OK。来 ，Go， 一、二、三、四、五，好。那我们在做侧平板的时候，我们要记得我们的腰部不要下沉，挺住，换边。五、四、三、二、一，换边。哎，五、四、三、二、一，换边。五、四、三、二、一，Go。五、四、三、二、一，呼。下一个动作呢，我们会做单手的支撑，然后我们一边把我们的手放到背部，停五秒，一样换边，轮流哦。二、三、四、五，这时候也非常考验我们的肩膀、手臂支撑的能力。来换，一、二、三、四、五，换，一、二、三。大家的肚子还可以吗？还是手比较酸？一、二、三、四、五，换。一、二、三、四、五，来换。一、二、三、四、五，换。一、二、三、四、五，好，休息一下。那我们会做毛毛虫 inchworm 的动作，来到基本的平板支撑两个 tap， 然后回来的时候可以让大家稍微偷个懒喘个气一下，慢慢的爬两个 tap， 对，一样保持我们核心躯干的稳定，起来吐气一下，来重复。是，
那一开始我们前面二十秒我们做慢的，那后面二十秒我们会加快哦。好，来 Kate 老师 ，Go！ 来，我们先慢的，先保留一点体力，慢慢做。Soul, even me, the more I go. Oh, darkness wants to bury me. 好，快的来喽，来开始， come、快一点 ，Come on！ Holy one, Holy one. 不要保留你的力气 ，Yes, Yes. 我们冲刺到最后一刻，哇 ！Holy one. 加油，快一点 ，Yes, Yes, Yes. We are the only one.Go go go！ 哇 ，Yes！ 哇，如果你没有 Pare 的话，给自己一个大力掌声。我觉得这组运动真的是不想出门的你，然后又想好好暴汗一波的你的首选，而且做完真的是会非常快乐，真的好开心哦。对，然后刚刚我的卡路里消耗显示将近燃烧了300大卡，哇，感觉是在不知不觉中间呢就燃烧了相当多的卡路里，觉得很有成就感，真的。好，那我们今天的影片非常谢谢 Kate 老师的指导，谢谢，我们下次再见，拜拜。为什么要加入女力 APP 呢？第一个，女力 APP 有推出适合各种程度居家或健身房的训练课表；第二个，女力会不定期的推出非常有趣的小挑战，让你发自内心觉得有动力想要挑战下去；第三个，女力有私人的脸书社团，在里面有上万个女性分享彼此的经验，更勉励彼此一起有动力的坚持下去。那最后啊，再度的提醒大家，12月12号，女力 APP 即将新增有氧专区，之后呢也会陆续推出 HIIT 系列，欢迎对运动有兴趣的赶快加入女力吧。